妈，有妈妈，我怀孕了，怀孕就生啦，真的吗？好，那生下来送你好不好？不要，自己养。你以为我开玩笑对不对？没有，我没有跟你开玩笑，妈妈，我要哭了，真的很难过了吗？现在在哪里？我现在在街头采访。啊？街头采访你听不懂哎、欸，冷不冷？越南人听懂越难抢。你只要敢打给你妈，说你怀孕，我就给你钱花。好啊。为什么答应的这么爽快？平常都会这样玩。为什么妈妈的名字看起来有点像越南人？因为她是越南人啊。哦。妈妈。有。妈妈，我怀孕了。怀孕就生啦。真的吗？我都不知道这个小孩是谁的。乱七八糟。怎么办啦、啊，妈妈？没办法，那生下来送你好不好？不要，自己养。你是以为我开玩笑对不对？没有，我没有跟你开玩笑，妈妈，我要哭了，真的很难过了，妈妈。卖 gay 了，都 gay 不行了。好啦，因为我玩他太多次了。你现在在哪里？我现在在街头采访。啊？街头采访你听不懂哎、欸？冷不冷你？越南人听懂越难抢。算你挑战成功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你好，我们这里是。培训公司有看到张小姐的履历非常符合我们公司，月薪八万八。8万8？你是真的台湾人吗？是的，您放心，我当初也是跟你一样的心情。证明你是台湾人，白日依山尽，下一句是什么？黄河入海流。最后呢？登上一层楼。白给他的，但是而且失败了，心里不难。喂，不是又说他接到大声电话吗？是假的，这里。Moshi，您好，请问是张小姐吗？哟西，我女朋友你叫这么亲密，有请吗？好，是张小姐的男朋友吗？我们这里是培训公司，有看到张小姐的履历非常符合我们公司的人事部门单位，请问张小姐在吗？哟西，我也缺工作，月薪多少？您也有兴趣吗？我们这边是人事部，月薪八万八。8万8？我现在一个月2万6千8，上厕所还要被扣一百。需要这份工作，那因为公司是在泰国，你有出国的经验吗？我是日本人来台湾，当然有，但是前阵子你们新闻一直在报，这种是诈骗，你是真的台湾人吗？是的，您放心，我当初也是跟你一样的心情。哦，那我考考你，证明你是台湾人，我们白日依山尽，下一句是什么？黄河入海流。那下一句呢？求千里目。最后呢？登上一层楼。白丫头，你还说你是台湾人，当然是深圳味没有。你儿学习吧，有心不难。你被折了吗？几个月？几个月？这两个月就要生了。你被折了吗？你们都给电话几个月？几个月？这两个月就要生了。你讲大小啦！男生啊，男生哦，哎呀，王家，你看他。
掏钱吧，我也第一次吃这个东西啊，也不知道味道怎么样，来烫一下。这样，而且双击啊！老铁们，我也第一次吃这个东西啊，也不知道味道怎么样，来烫一下。这样，朋友们你们好，海豚已经叫。确定可以开？可以开。等一下你真的有买吗？我买了，车子我们可以开回去了，然后明天要还车了。哦，你每次玩这个啊！我现在把车子牵回去还你。车子虽然在说你，你也不知道。行了，老板。是在海对不对？啊，对对对。那你等着要借我吗？那我要特别小心开它。啊，我小宝贝要给你了。好。老板，拜拜。我很紧张哎，等一下希望他不要打给我，真的。好啦。夸张。上车啊，走。有车啊。快点上车！不是谁的车啊？拖拖拉拉，谁谁亮谁谁亮谁谁亮？你怎么有这台车啊？等等，你都知道了。好爽啊！为什么？到底为什么？啊，你不是一直在那边说你435要改车，是不是？到底为什么可以借到它啦？这不是借的，这不是借的。买了一台 iPhone 给你，我把你435卖了。啊？太扯了吧！这不是男人的梦想吗？不是啊！你到底有什么问题啊？不是一直说你的435要怎样，要改什么？那个什么都不用改 ，iPhone 就直接买来给你。你这样子，你知道，哎，要花很多钱呢。我那台卖掉的话，真的也没多少、哦。我去算过价钱了，你知道吗？你那台卖掉其实还算是品质内。我有去试算过那台价格，甚至去问过行情。不要啰嗦，这样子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开看看吧。给你去驾驭它，但是重点是我一样要开。好，好，我先开再说。来，去吧。确定可以开？可以开。等下你真的有买吗？我买啦。我开哦。爱爱给拜拜。你那边等我、哦。请你开慢一点哈。周先生，我有叫你把这部车开成这副德性吗？这马力太大了啦，我吓到了，太扯了吧，真的太猛了啦，吓到是不是？爽吗？还蛮开心的。嗯，好啦，那车子我们可以开回去了，然后明天要还车了，没毛病。我们这种车呢，爽过就好。恭喜你被我骗了。什么意思啊？你看你到底在讲什么啊？哦 no！ 你觉得我也有可能会这么舍得的去换一台车吗？你不是说你把车上我换掉了吗？我因为要这样讲，你才可以放心的开这台车啊。哦，你还是玩这个啦？因为你一直说你要改车，那我就圆你的梦。我刚好看到我朋友，也是你朋友啊，就 PO 这台车子，然后我就跟他借，他很大方，就说他愿意借我一天。哦，你真的很爱玩呢。好啦，那就这样子吧，再让你开个几个小时，好不好？我们明天就去还车的画面咯。走啦，要牵车回去了，我打电话给老板好了。我开扩音给你听呢。喂，哎、欸，老板，你现在有空吗？老板怎么了？
那我现在把车子牵回去还你。车子？对啊。来吧。就我跟你借的那个 M4 啊。是啊，那时候你还不知道。啊？知道什么？你问你老公好了，你不算，我不知道怎么跟你讲。问我老公。嗯。好的。怎么了吗？讲话。知道为什么你不会去跟他借车啊？怎么都那么刚好？我是刚好看到他的限动，我很单纯说只是要给你一个惊喜而已，我怎么可能去买这台车？就你现在跟我们看起来就是跟老板联合起来骗我嘛？我等一下一定要打电话骂老板。不是骗你，只是说还没有要让你知道啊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你这么刚好去找他借车。胖虎，所以435嘞？435目前是还在啦，他是要卖掉，只是卖给我家里的。他们刚好就是没有车，然后我想说，那干脆就是直接把这台车给他们。所以呢，对，串联起来，就是你卖435的车也没有问过我，然后呢，你买 M4 也没有跟我讲，然后呢，就擅自主义的去把435卖掉，然后又去换这台 M4。我只想说。